大家好，我是小刚。今天夜晚我们带着鱼叉到废弃的鱼塘抓鱼，看一下今天的运气如何，能不能抓到鱼吧。得慢慢的走，不然的话把鱼惊吓到就抓不到了。发现了，看见没？可惜没抓到呀，跑了。换了一个鱼塘，刚才那个鱼塘不宽敞，使这个鱼叉使不开。试一下这个鱼塘有没有吧。这家伙抓到了，估计是条大鱼。呼，看，牛逼吧？这技术看见没有？有多大？看一下。可以的话，抓女娲直接抓到黄鳝，你看。我逮黄鳝养你。哇，这黄鳝多大？3两4两左右。我打野的技术比他们凶的太凶了。看见没有？牛逼吧？鱼叉杀黄。我还以为抓到的是鱼呀，没想到竟然是黄鳝，太意外了。快来挖。